孟子义的狗也太好笑了，梦姐好好的在直播，本来还在炫耀跟自己狗的衣服，亲子装一样的哦，很可爱哦。突然哪来的电钻声？不发出这种可怕的声音，他才发出这种可怕的声音了。直播呢都不然，甚至直播期间狗睡着了，呼噜声更是大的不行。突然想到了当初在桃花坞，王星越、王子琪偷偷区巧克力。为什么狗会打鼾呢？啊？哎呀，是不是就他们家狗打鼾？这只狗啊，猪叫叫的飞眼。对呀，养的猪样。对呀。梦姐和巧克力真不愧是一家人，同样的美丽可爱，甚至同样的喜剧效果。